好，我是李家国福汇分行的 Phoebe， 今日同大家介绍下位于医局街213号丰汇三座低层 A 单位，这个是一个一房单位，实用面积375尺。而家大家一起睇下先。丰汇是由长江集团及市建局合作而成的，分为三座，共402个单位，而第三座咧全为一房户。交通方面，尼南昌站和深水埗站都是几分钟路程，十分方便。而附近咧仲有两个大型商场，包括 VWalk 同埋西九龙中心，生活配套样样齐全。丰汇的会所包括24小时的健身室、户外游泳池、儿童乐园和空中花园等等。好了，我们现在进去单位看看。单位是做了一个长形的客饭厅，空间非常之阔落和实用的。开放式厨房，仲有发展商配置的洗衣机、雪柜、微波炉，而房间咧都非常之宽敞、方正实用，真正的厅大房大啊！最后睇下浴室啦，系做咗淋浴间设计嘅，干湿分明。我系丰汇分行 Phoebe， 随时联络我啦，拜拜。